鬼了他。我说鬼片都会想到，我说会。你家里有镜子吗？看了就知道。那些，这是王俊大哥找我的时候，跟卢文姐讲的时候，第一时间 OK， 后来我真的怕了电影，让自己拍的几部电影都很惨。所以不太敢演，我就去死演，我就不行，然后不行，第二次不行，为什么？因为这角色只有一个。后来我看今天的海报，我终于承认，我知道，那人的海报，你知道，男一、女一、男二、女二，是从左边数过来啊。一般都是看中间的、欸。不，没有中间，没有。就这样过去了。别人老艺人很爱抢那个嘞、欸。我们叫 C 位，人家邱泽男一啦。好烦了，好了，你是男一，然后呢，所以你就接了是吧？哎，我看了剧本之后，我就觉得，哎，这个跟以前我们看的，别人找我要拍的鬼故事的电影不一样。对，我也觉得这个很有趣，我想要拼一下，而且是新导演哈、想要抱着坦白说，就是说真的哈，抱着学习的态度，到底过去自己当导演犯了什么错误，为什么票房那么差？然后去看看新导演、新的团队的做法，跟从来没有合作过的演员一起来玩玩看。而且我，看完之后，我觉得非常的开心，能够参与到这部片子，然后演着老警探，这个角色内心挣扎、交战不已，挑战那种脸部那种内心戏，很好玩。对，你的特写好像也不少啊、哦，因为你很多内心戏哈、哦。那男一嘛，所以他们帅气嘛，是的，是辛苦你了哈、哦。这也是挑战观众耐心的一部电影哈、哦。没有，不要吓大家，没有，尽量都是中景的。对，好，谢谢凤果的支持，凤果也是疼爱后辈的，因为不说还不知道呢，王导演其实现在才28。也就是说，筹备的时候大概才26，开拍的时候27，非常优秀的哦。谢谢凤果的加持，大家都说在一些海报啊、剧照看起来就像台湾版的 Tom Lee Jones。哇，您对于这个封号啊、哦，您怎么样？您的气场，对不对？除了鼻孔之外，一切都很像啊。OK， 我说演员 Tom Lee， 我要是那个什么 ，OK， 我是 OK， 他是黑的，我们讲的是他们林中是黑的，你不要误解，你真的想当男一耶？你说别这个也要在 MIP 的地方抢男一？好，谢谢透过的加持。那邱泽呢？邱泽呢？这部戏就像我刚刚讲，有点呆萌的警察，你自己介绍一下，你怎么形容这个角色？嘉豪，他在里面是一个有阴阳眼的一个年轻警察。然后在一场车祸，就是阴错阳差被带到这个第九分局，才开了眼界。那也因为这个阿豪的视角来告诉观众，其实阿飘并不是这么恐怖，他们也有苦衷，他们有他们想要诉说的一面的这个，经由这些事件来传达这部电影真正想要讲的那个故事核心。对，其实它不是纯粹吓人而已，还会有一些这些哀怨的故事、无解的习题，需要靠你们来帮他诠释跟翻译这样子。谢谢你的分享。你本身怕鬼吗？还是喜欢看鬼片吗？怕，超怕。哇靠，那你拍的时候不是创伤，因为整个场景都一定要搞得很阴森啊。那个时候其实剧本刚来的时候，我们在公司一直开会，就是因为我另外一个经纪人也非常怕，所以我们两个就在那里怕上加怕，说真的要吗？真的要吗？对，所以讨论了很久，然后再来是接下来是我跟导演一直不断的讨论那个哪些部分是 CG， 然后我们要去到哪一些地方，是真的这么恐怖吗？那经由导演的解释，才慢慢的让我释怀。其实，有很多是我们已经就是想好的画面，想要呈现的那个部分，但是其实并不是，我们还是有去那个荒郊野外，我们还是有。遇到一些不易的故事，很微妙的事情。好，待会我们再分享。而且把骗进来，对，导演就先把他骗进来，不要让他吓疯了，就骗他说有些是用动画 CG 来呈现，但最后还是实景取材，对不对？还是有，好厉害！我跟你讲，王大哥的儿子不会太好处理的啦，他很有经验的，他从小就混影视圈的。哦，恭喜你被骗进来。但我觉得这位是邱泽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代表作，不太一样的风格。谢谢你的加入，待会再来分享。我在第九分局里面饰演的是通灵学姐的角色，然后有趣的部分是这角色的设定，
这角色的设定，他很讨厌人类，但他很关心跟很爱护灵体，所以其实他在刚开始跟泽哥的角色阿豪相处的时候，其实是非常讨厌他的出现的。然后，戏里面有两种酒，在济公师傅上身的时候是喝米酒头，在平常酗酒的习惯是喝 whisky， 对，所以他很常在酗酒，几乎无时无刻是醉的。对，然后又要演上身，那些上身好像必须要很逼真，对不对？我们在拍摄的时候有在开拍之前大概半个月左右有去一间在板桥的济公师傅庙，然后我们有看过整个济公师傅上身的过程。嗯，你本身是不是有一点体质上的特殊性？其实我还蛮相信，不要这样子，我蛮相信所有人都有某一些方式可以跟灵有感应的，就是所有的人没有，我们真的没有哎，你不要拉我们下水，你自己想用就好了。对，应该都有。谁有啊？我不能有吗？如芬姐有。因为像我在荒山区觉得可能不是很舒服的时候，碰狗会来握我的手，关心我，所以我就觉得碰狗在这时候是有发现。这个地方很不是很舒服，所以你们在拍戏现场真的让你有一点点灵动的感觉，是不是？如果要说实话的话，我有问老师，老师说我拍的一张照片里面大概有二三十个山里面的那个荒野的那个车轮的那个那里，我也觉得Oh my god， 哇塞，他那天很生气，为什么生气？他就骂我，骂你干嘛？一定要拍，一定要拍，跟我什么事？那为什么不拜呢？说什么？剧组没拜又不是我。导演为什么不拜呢？多少要拜一下。有拜，有拜的。那就是你迟到是不是？就是你没有拜到啦。拜他到时候你迟到。拜到洗衣裳，他都会拜到哦，租到睡衣到，拜到我赶快就是拜到。我三个。他这个太深哦，他是专业的，他是始祖级的。好，谢谢碰国的分享啊，谢谢温真妮的分享。那么最后就是艺儿了，艺儿其实在里面演一个美丽的记者，但是呢也卷入了。好，你来介绍一下你的角色。我在里面饰演一个记者，应该就是社会性的记者。然后他的名字叫张永兴，那因为一个案件意外卷入了，就跟他们成为伙伴，然后认识了。这边的角色是嘉豪，听说有些打戏是不是？有哦，记者为什么会武功呢？其实他的设定就是本身他小时候的一些家庭背景的关系，所以他有练过防身术。哦，但是那时候我觉得这款，我觉得我的武功应该用在另一场，这么要拿平底锅，所以我对，其实对。泽哥，我觉得超不好意思，而且对我来说还是武打戏。有一场还被他靠在椅子上，对，靠手铐，然后拿平底锅。然后呢？他拿平底锅揍你啊！要打他，对我来说这个比对打还可怕。这不是武打戏吧？这谈情说爱打情骂俏啊！一个被靠在椅子上，然后另一个拿平底锅。你想到怪怪的东西了、啊？这有点怪怪的。没有，我是正常。好暧昧哦，我防护保护自己。好，敬请期待，感觉有很多的对手戏，现在暂时还不能公开，像真的一样。哎呦！真的、哦、超越你了吗？超越你了吗？那个超越不了、哦、因为你上电上身之后，你不知道自己长什么样子、哦、如果真的是真的，神明挖大是不是不敢放？哦，你也宅心心心心，所以你看他是觉得他很成功，就是我看他的样子，看温真人在演那个济公师傅来的时候，跟平常看他是完全不一样。哇，对，得到碰我的夸赞，觉得很开心。我真被吓了一跳，自己早一点睡睡啊，怎么可能演成这样子？不会是真的来的？啊，温真妮，你有感觉到济公真的来了吗？我们去板桥的时候，那个济公师傅他在上身的时候给了很多就是建议，像是我一定要吃全素，在整个剧组里面才可以保平安。然后他有跟我说过一个蛮奇妙的事，是他说如果济公师傅上到身上的时候，会突然觉得头有点晕晕的。然后我就觉得，我其实在拍的时候，很多时候碰到米酒头，我头都一直是晕的，所以我没有很确定那个是头晕还是济公师傅上身。好，这样百闻不如一见嘛。今天我们就请两位来较劲一下，好不好？看看一个始祖跟现在新一代的济公女神，谁比较像真的上身？上道具，全台湾。
还有技工自己 Q 麦的、哦。我懂。我相信新北新加坡版书。哦，还没有。你今晚你平台其实任何一个功能，还有半数我这边。哦，也对，所以没办法。哎呀，是我的错，是你们这种错。哎，有人起来听这物件，但是我的错，是你们这种来我噶。但是把公司留下来，你就来帮我干。你也帮我。哎，陈太叔哦。慢慢来，慢慢来。哎，阿姐，等一下，你干嘛？阿诺。什么？这个等一下，第九分局啊。男主角像。邱泽，丢。王军，丢。王鼎麟，丢。碰碰，丢房四亿两千万。今天的电可以的。哦，谢谢陈台柱，好。因为其实技工升不上升，它是要一个整个过程，而且它是要时间的。哦。所以其实我们现在只能。摆一个架势，好，那你来摆个架势，感觉一下，感觉一下，起码跟刚刚单拍不同感觉嘛。哇，不一样的真的。谢谢好你这个不是我在翁阳来是不讲话、哦、是吗用写字的用写字的不同、哦、不开口是也不是开口啊某一点都是方便要一个翻译文的你要翻译吗你想看到我里面呢真的你还有一个啊你是肚子饿你讲重了有些人会讲天语然后旁边要翻译那个叫什么豆腐豆头，当地个豆头，哎，有时间那个一讲，好好好，乖乖。我碰过就搞，就搞的呢。啊，你那三太子都没有来帮你自己导的电影加持哈。你来，你这样搞，阿姨都来无来倒三缸，搞奇怪呢哦。我这什么不能 OBN 啊？不能在 OBN 加。比如说是心存敬意哈，真的是请的，如果要演神明，真的请的神明同意才能够演。今天只是示范点到为止，是的，是的，哦、对对对，就是拍戏，对对对，这是纯属趣味，大家多多包涵，是、哦、好。